战争之矛，和平之盾，兵器世界，光谷论金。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兵器面面馆，我是罗旭。今天来到演播室的两位专家，介绍一下，卢奇兵老师、白梦辰老师，欢迎两位。从去年开始啊，东欧地区的局势呢就持续的紧张啊，不仅俄乌两国军队在边境地区剑拔弩张，连带着周边的一些国家呢寻求购买更多的武器装备，这里面呢也包括了像立陶宛这样的国家。我们一起来看看短片。2021年12月21日，美国国防部表示，美国国务院已经批准向立陶宛出售标枪反坦克导弹，总价值达到1.25亿美元。该军售协议包括341枚标枪 F 型导弹、30个指挥发射单元备件以及技术支持。在此前，美国也向乌克兰交付了30套标枪单兵反坦克导弹发射装置和180枚配套导弹。随后在12月中旬，这批标枪出现在了乌克兰东部举行的军事演习和训练中。乌克兰军方发布的视频显示，乌克兰士兵发射标枪反坦克导弹，命中了一辆作为标靶的坦克，将其彻底摧毁。在去年年末这段时间里啊，美国向乌克兰和立陶宛等国出售的标枪反坦克导弹吸引了很多军事爱好者的目光。刚才的短片当中提到了，乌克兰军队刚刚拿到一批标枪之后呢，就迫不及待地投入到演习和训练当中。我们在视频当中也能看到，被标枪摧毁的标靶坦克的炮塔上呢，有一个笼子状的铁帽子啊。这个铁帽子是什么东西呢，罗老师？学名啊，格栅装甲。坦克上啊安装了一个临时的用于防备这个反坦克导弹的那么一个铁架子，用咱们老百姓的话，铁栅栏。说起这个来还有故事。这个铁栅栏最开始还是苏联在二战期间发现的。怎么回事呢？在二战期间，德国首先使用了铁拳的这种反坦克的榴弹，经常打到T-34上，把T-34打坏。结果很偶然，有一次这个T-34在农村捡了一个钢丝床，把钢丝床拉着准备走，回到营地发现钢丝床上挂着3个铁拳的这个榴弹挂在上头了，就没爆炸。所以苏联在T-34上安装了很多就是类似铁栏杆似的那种钢丝床似的这种网状，起到了作用。但是我们从这个乌克兰军方发布的标枪导弹打靶视频当中呢，我们也能看到啊，这种格栅装甲似乎没有起到作用啊。那么这个是不是说明标枪导弹能够对俄军坦克造成重大的威胁呢？孟辰，从乌克兰方面发的图片和视频来看呢，它其实整个作为标靶这辆车已经经过很多次攻击。另外呢，就是它整个炮塔是坦克炮塔，但是它的实际上车体是 BTR 的。这次乌克兰方面拿这个 BTR 作为它的这个车体呢，也可能是考虑到就是俄军真正给坦克上面装格栅装甲的时间是比较少的。那种龙式装甲的这个外面外罩呢，实际上俄军内部是管它叫反无人机装甲，它据说主要应对的也不是标枪的这种反坦克导弹，而是无人机投下来的这个相关的弹药。乌克兰方面要证明标枪是不是有效，就发了相关的视频啊。当然我说这个里面其实并不能够证明标枪就真的能够对这个格栅装甲产生一个很好的一个打击效果。好，明白了。所以不管这个格栅装甲它到底是防什么的，但是至少乌克兰这回呢试一试哈，我来试试看这玩意儿对标枪管不管用。听完两位老师的分析之后呢，相信大家会很好奇了，那么究竟是俄军坦克的装甲防御更坚固，还是美制的标枪导弹的攻击更有效呢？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就分别从矛与盾两个角度，我们来看看反坦克导弹和坦克的装甲防御之间的对决。来看短片。坦克自从1916年第一次投入战场之后，这种刀枪不入的钢铁巨兽就成为了前线步兵挥之不去的噩梦。虽然各国陆续开发出可供步兵使用的反坦克武器，但反坦克枪穿身有限，反坦克炮机动性差，反坦克手雷更是需要步兵冒着生命危险接近目标至极近的距离。直到以铁拳、巴祖卡为代表的反坦克火箭筒出现，
才使得步兵真正拥有了能严重威胁坦克的利器。但是火箭弹没有跟踪目标的能力，在打击高速移动中的坦克时容易脱靶。为此，第一代反坦克导弹应运而生，代表型号有法国的 SS-10 和苏联的 AT-3。 他们在发射后身后拖着一条长长的电缆，射手目视跟踪目标，通过电缆向导弹发送指令来修正导弹的飞行路径，直至命中目标。与 RPG 火箭筒一样，第一代反坦克导弹采用了聚能装药破甲战斗布，在圆柱形的炸药前方有一个用金属制成的漏斗状药形罩，当炸药被引爆后，药形罩在高温高压作用下形成一条速度可达几十倍音速的金属射流，像热刀子切黄油一般击穿坦克的金属装甲，杀伤内部的人员，引爆坦克内部的炮弹和油料。针对这类破甲弹，在二战之后，坦克就开始加装笼子状的格栅装甲，这些像防盗窗一样的金属格栅能够破坏药形罩，或者让它更早起爆，大幅度降低破甲效果。坦克与反坦克导弹之间魔高一尺道高一丈的较量再次升级。好，刚才的短片主要为我们介绍了第一代反坦克导弹的诞生啊，所以首先我想问的一个问题就是，反坦克导弹呢似乎很早就出现了，但是似乎没有什么存在感啊，反而是比它技术水平低得多的这种 RPG 火箭筒啊频繁的出现在过去我们很多的这个局部战争啊，这是为什么呢？卢老师，这个其实很简单啊，第一个造价不同，实事求是的讲，现在反坦克导弹包括它的操作系统，包括它的弹体，包括它的发射架，现在加起来便宜了也是几十万美元，但是火箭筒连筒带弹加起来不超过1000美元，一个弹70毫米的弹也就100美元，40毫就是40毫米的这个弹才几十美元，甚至伊拉克都可以自己造，那你想一想，双方的造价也差出来了吧。第二个，反坦克导弹它的操控很复杂，首先操控手要训练，那么火箭筒老头妇女拿起来一抠就响，不一样了吧，操纵手培训很难，其次很昂贵，所以第一代的这个反坦克导弹实事求是讲意义不是很大。明白了啊，正是因为这个第一代反坦克导弹有刚才罗老师说的各种各样的缺点，而且价格又太贵，所以在他们服役的时间里呢，被简单实用的 RPG 火箭筒盖过了风头。那么刚才这个短片当中还提到了，为了防御 RPG 和反坦克导弹采用的聚能装药战斗布，坦克们纷纷加装了一种像家里的防盗窗一样的格栅装甲。那这种防盗窗似乎没什么技术含量啊，那么它能不能抵挡得住反坦克导弹？白老师，考虑到 RPG 这个东西啊，它的使用其实应该来说并不是很容易，它要对你的使用环境啊、风速啊各方面要有很多的要求，所以大部分的这个 RPG 的射手，它距离坦克的距离又不能太近，太近会容易被打，太远了也打不着，所以它本身的精度包括它的瞄准各方面都是会有影响。因此呢，我们说格栅装甲一定程度上能够去影响敌方的这个攻击。这个铁栅栏离车体吧，大概有0.5米到1米的距离，就焊这么一圈，反坦克导弹速度比较慢，一个可能会卡在这个铁栏杆上，让它的陶瓷引信不点火。其次，你就是打这个铁栅栏上了，它爆炸了，铁栅栏和主体这个装甲之间有0.5到1米的一个距离，使它的金属射流它的凝聚点没有达到它的装甲板，失去它的战斗效能。同时呢，因为它这个铁栅栏啊不是很平的，是带斜角的，所以也可能会改变它的这个弹的方向，是不是？那么破坏它的弹的方向，切断它弹之间的引信的电线，甚至破坏它的药罩，总而言之，破坏它点火的程序，减轻了它作战的能力。明白，就是这个拦一刀，而且有可能还对它进行
破坏。通过两位老师的分析呢，我们能够看出第一代反坦克导弹本身就有很多缺陷啊，再加上坦克有隔身装甲这样的额外的防护措施，所以就使得第一代反坦克导弹存在感并不太强啊，反而是 RPG 家喻户晓。那么当反坦克导弹进化到第二代之后，坦克又会面临哪些挑战呢？我们来看短片。上世纪七十年代前后，以美国的陶氏、法国的米兰等为代表的第二代反坦克导弹陆续投入使用。这类反坦克导弹仍然使用电缆传输控制指令，但采用了红外测角仪和火控计算机。射手不再需要紧盯导弹尾部的光点，不断手动修正飞行路径，而是只需将十字准星对准目标，发射装置就能自动产生控制指令，发送给导弹修正飞行路径。然而在同一时期，主战坦克也在向第三代迈进。以乔巴姆装甲为代表的复合装甲逐渐替代了均质钢装甲，对破甲弹的防护能力是均质钢装甲的三倍。爆炸反应装甲的出现更是给予破甲弹以沉重一击。以苏联的接触一爆炸反应装甲为例，它的方形外壳中有两块钢板，在这两块钢板之间填装有惰性炸药，当破甲战斗部的金属射流击中爆炸反应装甲时，两块钢板之间的惰性炸药就会被引爆，钢板向外抛出，破坏金属射流的完整性，从而保护后方的坦克机甲不被击穿。然而每一块爆炸反应装甲只能挡住一次攻击，针对这一缺陷，各国纷纷为第二代反坦克导弹换装了串联战斗部。前方的小型巨能战斗部先爆炸，引爆目标的爆炸反应装甲，然后主战斗部引爆，攻击坦克的机甲。好，刚才的短片为我们介绍了采用半主动制导的第二代反坦克导弹，那么它和随后出现的第三代主战坦克之间的博弈愈加的激烈。首先呢，我们来说一说第二代反坦克导弹啊，它相比第一代的提升主要在哪些方面？陆老师，第一代的它是有控了，可以防止你打不上，对吧？但是存在的问题很多。第二代呢叫半自动了，半人控，它一个操控器有一个红外的测角仪，不断的去发现这个导弹飞行的这个位置，然后去纠正控制这个导弹的飞行位置，最后打到目标上。二代呢应该是比一代的，第一是精准度、穿透度都有更大的好处，还有一个就是说弹大大的便宜了，可以从过去很贵变成了过去比如说十几万，现在可以说五万七万降下来了。那你说五万七万很贵，但是打掉的那个好几百万的坦克不是更贵吗？所以到现在为止，二代包括二代半这种反坦克导弹是在大量使用的。另外刚才这个短片当中还提到了，为了对付爆炸反应装甲呢，很多第二代的反坦克导弹加装了串联战斗部，这是怎么回事？就是我们说串联战斗部，它实际上你就简单认为它就是两个这个巨能破甲战斗部串在一块儿，当然它前面这个我们通常管它叫弱装药，就是前面这个它其实最理想状态不是把这个爆炸反应装甲直接引爆，而是在上面打出一个窟窿来，然后你的这个第二阶段打进去是最好的状态。那么当然我们说因为你的这个爆炸反应装甲是三代坦克的一个主要的这个应对巨能破甲战斗部的一个主要的选择，但是除此之外呢，我们说它还有比如空心的空军的歼歌装甲呀，包括还有一些就是 NEIA， 就是非爆炸的这个等于是这个反应装甲。那么这些方式实际上用这个串联战斗部来讲没有那么好，但是串联战斗部呢至少是提供了对那些装备了这个爆炸反应装甲的三代坦克的一种有效的打击手段，它只不过是通过两个串联的方式提高了它的穿甲能力。隔身装甲它其实也是能够对这些弹药产生一定的防护，只不过它的防护力没有过去那么好，对单纯的单个的巨能破甲战斗部的防护效果那么高而已。
好，看起来串联战斗部呢，并没有我们想象当中那么简单、粗暴而有效啊。那么，在第二代的陶氏米兰之后，又出现了哪些更为先进的反坦克导弹呢？我们来看。冷战结束后，随着制导技术的快速发展，出现了以英法德联合研发的崔格特，美国的标枪和俄罗斯的短号为代表的第三代反坦克导弹。它们最大的特点是能够实现发射后不管。以标枪为例，它的弹头最前端是一个透明的玻璃罩，下面是一个64×64单元的巩格地传感器阵列，对红外辐射非常敏感。在发射前，士兵只需要对准目标拍一张红外线成像照片，随后发射出的导弹就会在飞行过程中不断拍摄目标的红外照片。处理器将这些照片与最初的一张照片不断进行对比，从而在导弹的飞行过程中持续辨别和锁定目标。同时，标枪等第三代反坦克导弹还具备攻顶模式，在以较低速度飞离发射筒后，第二级火箭发动机点火，推动导弹向高空飞去，接着向目标俯冲，直至命中坦克薄弱的顶部装甲。面对反坦克导弹的步步紧逼，坦克依靠反应装甲已经难以应对。坦克设计师们跳出被动挨打的思路，试图主动出击，将来袭导弹拦截在飞行途中。如以色列的战利品主动防御系统，通过相控阵雷达来实时监测来袭炮弹，然后发射拦截弹在预定位置引爆，产生大量破片，在反坦克导弹命中坦克之前就将其撕碎。俄罗斯阿玛塔主战坦克的阿富汗式主动防御系统也采用了类似的方式，它的毫米波雷达安装在炮塔四周，拦截弹发射器位于炮塔座圈处，在炮塔顶端还设置了小型拦截弹发射器，专门对付攻顶导弹。好，刚才短片为我们揭示了反坦克导弹和坦克装甲之间较量的进一步升级。我们下面呢来说一说反坦克导弹的攻顶模式啊。有人说这是对坦克的致命杀招啊，我不知道两位老师对此认不认同？罗老师，认同认同。坦克装甲在防御，在设计它装甲厚度的时候，那就是有一定的比例的。炮塔上面要有进出的门，要安各种各样的观察镜，各种各样的观瞄系统，所以炮塔上是不可能很厚的。这样一来，炮塔顶部成了最薄弱的地方了。瑞典首先发明了攻顶的反坦克导弹。那么攻顶方式怎么有哪几种呢？一般来讲叫三种。第一种叫飞掠式攻顶，飞出去距坦克上面0.5米的时候引爆它的聚能罩，然后去炸它的坦克顶部。但是飞掠式攻顶它有很致命的问题，就是你必须要控制非常好的飞行高度，因为反坦克导弹它的聚能它有叫炸高，就是在这个高度它聚能聚得最好，远了够不着，近了没有形成聚能的量。那么第二个呢，就像标枪这样弹道式攻顶，就是打出去之后往空中飞，在空中保持200-300米的时候保持稳定距离，到你跟前按照规定的弹道下落，打到你的顶上。但是这个呢很复杂，就是要计算好它的弹道多长的距离，什么时候升高，什么时候稳定，什么时候下落。还有第三种，用无人机，用武装机直接投送攻顶。说到这儿呢，我们就回到节目的开头啊。乌克兰现在已经得到了美国出售的标枪反坦克导弹，那么这个孟晨，你认为俄军的坦克啊，对待这种攻顶导弹它有没有什么好办法来进行反制呢？应该来讲，就对坦克来讲，上半球的攻击是很难防御的，所以俄罗斯一直以来他就在考虑什么主动防御。其实这个也是各国都在做主动防御的方式，有些比如说我采用的是软杀伤，打出一个烟幕，
现在一般都是70焦烟雾屏障，我把整个坦克遮住，你看不见我，你是看哪能看到我的头顶还是身脚底下都看不见。那么这个实际上软杀伤的方式，更好的就是硬杀伤，就直接用专门的这个弹药，用自断破片去把你的这个导弹也好、炮弹也好、RPG 也好给你拦下来。那么现在阿巴塔上面装的这个阿富汗10，应该算是俄罗斯整个这么多年主动防御系统的一个集大成之作。它一个就是软硬杀伤，它实际上是都会采用。据说应对高度飞行高度大概150-160米的这个导弹，比如像标枪什么的都差不多这个高度，那么是有效的。所以俄方呢现在认为阿富汗10它作为一个主动防御系统来讲，是能够应对敌方的这种我们说攻顶的打击。今天的这个节目当中呢，我们就通过了这个美国向乌克兰和立陶宛等国出售标枪反坦克导弹事件啊，跟大家其实一起回顾了过去的几十年当中这个反坦克导弹和坦克装甲之间的这种矛与盾的博弈啊。可以说只要坦克依然存在，这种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的斗争呢就会一直的持续下去，更加智能化的反坦克武器和坦克防御系统也会持续的出现啊。对此我们还会继续保持关注。好了，今天的兵器面面观就谈到这里，感谢两位嘉宾到来啊，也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